者可以通过秒通关的一个形式，半个小时就可以从我们的保税仓到国家馆。综合班列运输的一些大件的一些商，大家在这个地方来购买商品也是非常的划算的。因为这个运输时效呢，就是跨境电商的生命。跨境电商的货物晚1天到达，那可能就是耽误了10万欧洲消费者的一天。我们是开辟了运输通道，设置了专门的这个验放窗口，对跨境电商货物呢实行365天24小时的这种不间断通关。